有媒体记者从成都市川剧研究院获悉，著名川剧表演艺术家蓝光林先生于2018年12月15日晚因病去世，享年83岁。蓝光林1935年生，四川广安人，川剧名角龚文武小生，师从曾荣华、彭海清，代表曲目《夫妻桥》《石怀玉京梦》等。1963年赴北京演出，轰动首都，受邓小平、朱德、陈毅等人接见。剧评家胡沙题词赞扬他，一曲《惊梦北京》好似当年魏长生。1990年赴法国讲学川剧，开川剧出国讲学之先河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